为了宣扬中华诗书文化，新港乡北华山、北山禅师甲苗栗县国学会做伙举办一场“如是供养风，诗书合璧”全国诗人联谊会，邀请全国知名诗人甲诗书爱好者来以诗书会友，将传统的中华文化诗书的美好发扬光大。诗书甲书法是华人相当重要的两项文化，若是无这两项书物，根本就无法度将文化传承落去。即马社会快速变迁，诗书甲书法已经无像以前遐尼丰收着重视。为了宣扬这两项重要的传统文化，新港乡北华山、北山禅师甲苗栗县国学会做伙举办一场“如是供养风，诗书合璧”全国诗人联谊会。以诗会方式邀请全国知名诗人甲诗书爱好者当场以诗书会友，将传统中华文化诗书发扬光大。诗书合璧呢，是中华民族的文化，它也是呢中华民族最大的一个特色。从诗里头呢，我们可以看到诗文里头的内涵。他在诗中呢，除了给我们一些美的一种文化，还给我们一个教忠、教孝、忠孝节义的表达。从书法里头呢，我们可以看到每一个一字一句呢，在一笔一画之中，他的沉静以及他的安详。诗书合璧呢，其实是我们最大的目的，是希望能够推展中华文化的一种美，也把这个固有而且老祖宗传给我们的宝藏呢，把它传扬下去。那上一次我们举办的诗书合璧呢，其实我们也很感动，受到全国的诗友们他们给予我们的肯定，那也造成了在诗坛上大家的一种的传颂。最主要的目的呢，我们看到了我们所有的这些师长们把这个美的这个诗文呢、诗书呢带到我们全国的每一个角落。今年我们再次的举办，其实我们最大的心愿就是能够邀请到我们全国的诗友们来到我们民风朴实，以及我们在县长的推动之下呢，创造一个美学的县市。那也希望呢，在这个文化的传承下去的这个角色上呢，宝生禅师能够扮演一点点绵薄之力，然后把中华民族的特色呢，真正的发扬光大。我本人除了作诗之外，在这书法方面，我会把它当成一个修身养性。那么40年如一日的，到现在都还在写哈。希望有一天呢、能够办一个诗书合璧哦。那当然取得法师的这个支持，还有我们温师陈进老师的认同。我唔愿做末代诗人，做末代诗人。所以我会当甲阮会长柯秀芳先生会当熟识，佮会当甲师傅啊结成风雅之交，这是我无限的荣幸。安怎？因为才有发动文风继承，吼、哦，诗书诗画琴棋诗酒花，过去十月就不成，就是诗书歌曲赋琴棋诗画舞，今仔伫遮拢表现。中华馆长王惠美嘛受到邀请到现场，除了欢迎大家来到新港以外，嘛感谢宝山禅师对和善新弱势民众的帮助。他把这个文很感受接地气，那他呢真的在五月，我们等一下子就要开始发放我们河北深港县级的奖学金。那我们每年都有办一个2-3千人的一个圆游会哦，那也这个现场也会给这些弱势的这些家庭给他很多红包哦，那帮助他们。但这个师傅在这边实在做得非常的多口啊，想把师傅谢谢。对，相当有意义，有参与的人相当的多。今天下午会有颁奖的典礼，感谢各方的支持，有兴趣的朋友们来到我们宝山禅寺，作为一次的交流，一起比赛，让大家在共同的学习当中，
能够有所进步，有所发展。这场联谊会请全国真侪爱好习俗的民众做伙来参与。大会在休困的时间，也邀请参赛者做伙来欣赏舞剑加品茶。这拢是古早时的习俗会有的活动，会当看到主办单位对华人文化传承的重视。新竹华新闻李炳宏新港采访报道。